漆器是用大漆绣涂在不同材质的胎骨上做成的器物。七千多年前，中国古人把生漆涂在器物上，用来防腐和观赏。漆器是器物中的上品，在中国文化中被赋予永恒之意。大漆很神奇，它能做很多美好的东西，能够化平凡为神奇。要有敬畏之心，才能把事情做好。在古代的广西，人们截取竹子，在内部涂上黑色大漆，做成锉刀，作为男女互赠的信物。王伯阳受到启发，用自然界的竹根、柚子、灵芝等做胎体，修以大漆的油润色调，既让器物有了天然山水的灵气，也形成了自己漆器创作的独特气质。一层层修漆，一次次打磨，才能呈现出光怪陆离的花纹和色泽。时间的消逝，工业时代的快速生产，一些古老的技艺渐趋消亡。我们无法预言每一种手艺的命运，然而历史深处生发的文明之光不会随便消失，千年流转的记忆有了现代的表达。